今天跟大家讲一下，像18这种性格比较敏感的狗，怎么去训练它躺下。因为大部分性格比较敏感的狗，它都是没有安全感的，所以说它不愿意把肚皮露出来。今天跟大家讲一下，像这种情况怎么去教啊？来，18比较贪吃，所以说这个还稍微好训一点。先复习一下，趴下，趴下，好。可以呀，还记得啊？拿点吃的放到它嘴边，然后用左手这样轻轻的去推它，边引导边推它。好，给，好。刚开始训的时候，不要要求它太多，先让它熟悉躺下来的这个动作。只要它能躺下去，它挣扎的时候先不用去管它，只要它能躺下去，手马上松开，给它吃到奖励，躺下。边推边引导，躺下，好，对了，先让他知道，他躺下去之后，并不会对他造成什么伤害，而且还会得到好吃的。先让他对躺下有一个相对来说比较好的印象，先慢慢消除他躺下来肚皮露出来之后觉得有危险的这种想法，这种不安全的、不安定的这种因素。好。四肢僵硬，躺下，对了，好狗狗。训个几遍之后，再去推它，它就没有那么抗拒了。躺下，好。它现在躺下来之后没有那么抗拒了。接下来就是它躺下来之后，让它尽可能多保持一会儿。左手扶住它，好，轻轻的挠一挠它的肚子，好，让它稳定下来。好，这次不推它，试一下，躺下，好，对了，真棒！不引导，试一下，躺下，好，哎，躺下吃，好，对了，真棒！好，18真棒！躺下，好，狗狗 ，OK， 慢慢一点一点去掉我们对它的一个辅助，尽可能的让它自己自愿的躺下来，把肚子露出来。来，躺下，好，狗狗真棒，好嘞，18就是聪明，是不是？他今天一直比较紧张，那今天的对他的训练要求就降低一点。只要他躺下去之后没有特别的抗拒，今天就先到这里，慢慢来，让他有一个熟悉适应的过程。躺下，好狗狗，好，对了，好。他现在已经有一点自己躺下去的这个欲望了，再巩固几遍。他要是能一直自己躺下去的话，今天就到这里。躺下，好，对了，真棒！躺下，好狗狗，真棒！表现好一点啊，今天最后一次了，躺下，好狗狗，真棒！今天躺下，给它吃到奖励的时候，一定要让它躺着吃啊。好，可以，今天先到这里，进步还是非常明显的，慢慢来，给你按个摩。